大家好，我是致力于传播中医治美的杰力。在今天的1分钟的急诊中医中，我们来分享调理气喘和哮喘的中医外治法。好，我们把手伸开，用另外一只手的手指在图示的这些穴位或者附近进行按揉，找到那些特别酸痛的点，然后用拇指关节、拇指肚、柄和扁食等硬物用力螺旋式的按揉这些穴位以及痛点，以感到酸麻胀痛为标准。日常保健的时候，我们的按揉时间随意，但是在康复和治疗期间，每天至少按揉3到5次，每次10分钟，双手交替操作。好，大家学会了吗？赶快去试一下吧！评论区告诉我你的操作体验和效果。我们下一次视频再见。